闪一闪亮晶晶，每一个小朋友都像天上的一颗星，都是非常的闪亮。好，现场是不是我们小朋友也会一起来唱呢？我们大家一起来好吗？好，准备咯。这颗小星星，他今年的儿童节有什么心愿的吗？我们掌声欢迎云溪。等一下，还有一个闪亮的星。